最后一道十全大补汤完成，你还愣着干嘛？呀？坐下来吃啊！ 你不会就想用这些收买我吧？什么叫收买啊，将军？我告诉你、啊，人的身体是最诚实的。尝一尝，怎么样？哇，好好吃啊！怎么做的？怎么做的、啊？这可是我的独门秘方。啊，和我一起生活久了，你自然就知道啦、嗯。 来喝碗汤吧。哎，我跟你讨论一个事儿啊，就是你那个卧室那张床将来的使用权。什么意思啊，元帅？你不会说想跟我玩那种什么中间画一条线，左边我睡，右边你睡的狗血剧剧情吧？我会这么无聊吗？我要说的是，我睡卧室。 你睡沙发，元帅，你不要得寸进尺啊！我都已经让你住我家了，还想住我卧室？哎，这么说，你就是同意我住在你家了？我听见了，套我话？什么叫套你话呀、啊？是你自己笨好不好？哈哈。哎呀，吃饭了，吃块排骨吧。 吃块姑奶。姜。我的。我做，我做的。我的。我做的。我的。我做的。你起开，都是我的。我做，你不准吃。都是我，你不准吃，都是我做的。我,我的。这这这咋了？伤口又疼了，坐坐坐坐坐。啊。怎么样？ 你没事吧？啊！你是在关心我吗？你住我家，万一出了什么事，我可是要负责的。这样吧，这些晚一会儿我来洗，你休息会儿吧。那我就把这里当成是我家一样，不客气了。吃块排骨。嗯嗯，好吃。 好吃你就多吃点，撑不死你。撑不死我，好吃。我吃饱了。不是、嗯，那免饺的汤你咋还没喝呢？不喝。喝吧。你求我啊、嗯。啊！太好喝了，好吗我就爱吃。嗯，多好吃。 嗯，间接接吻了，嗯、我这样喝就可以。 不管了。啊。嗯，爷，你怎么走路都不带声音的呢？是你自己没听见。 我想了一下，确实不应该让一个病人睡在沙发，睡房里去吧。你也没发烧呀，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好，还愿意让我睡床、啊、趁我现在还没有反悔，你赶紧。我去。该不会是在床上放了钉子什么东西的吧？ 你去，我去，我去。锁门？哎，我是个女的，明明我比较……行，我不跟你生气。你是病人，你最大，生气会变丑，生气会变老，不生气，哼，不生气啊。